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采薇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频道。墨尔本第6次封城，宅着也是宅着，正好来说说前阵子玩的《天神镇》这个游戏。本期影片就结合着我10个多小时的游玩体验，说一下我的个人看法，其中包括优点和缺点，希望对犹豫买还是不买的观众有所帮助。我是采薇，我的频道主要是做一些数码还有游戏方面的个人分享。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的话呢，可以点下订阅或者关注哦。首先我要肯定这部游戏，从游玩性出发，已经算是新一代的时间收割机。简单介绍一下游戏，游戏的原理很简单，玩家扮演一个初级天神来发展一个以中华文化为背景的城镇，让人民安家乐业。居民的信仰加成可以使玩家的神力升级，从而解锁更多的科技，这就类似于文明游戏里的不同的文明阶段所开启的新的科技树。其次，玩家还有个信仰条，每次达到100%便可以获得一个可使用的卡牌，类似主动技能，以达到加速玩家发展的能力。同时你也可以选择跟不同的神明链接，以获得此神明专有的卡牌。在玩家发展城镇的同时，还要面对每过一段时间从妖兽巢穴苏醒的妖兽的攻击，玩家要做的就是消灭他们。好的，现在说一下优点，说一下这个游戏可圈可点的地方。第一，必须要大力点赞的是，开发组没有深陷国产游戏经济大漩涡一刀999充值爽翻天的怪圈，出淤泥而不染，濯清炼而不妖的选择了策略沙盘游戏。这是工作室的一小步，却是国产游戏的一大步。在越来越多的工作室选择不向资本和换皮游戏低头的同时，国产游戏一定会越做越好。第二呢，游戏的背景选择纯纯的中国风，各路神仙、土地公、灶神、阎罗王也很接地气。这一点上彰显文化自信是很需要其他国内开发团队借鉴的。就像以前我在评论黑神话悟空的视频里说过的，中华文明不论从神话、历史、感人的故事、传说，其文化载体相当厚重，只是有待开发。但是大部分工作室本身文化不认同，普遍认为不符合大众审美等等因素。感兴趣的话呢，可以戳这里或者是视频下面的链接进行观看。第三点，游戏设定上很有意思，有的建筑物需要连接街道，有的不需要。建筑物的升级需要满足本身环境因素的影响，这些元素的加入就非常有意思。如何规划你的城市，改动几一摆放带来建筑间的相互影响，从而使一个建筑群引人入胜，我也认为是这款游戏最吸引我的地方。有时候会因为自己的摆放错误的建筑影响了风水，导致范围内的建筑群体降级。有时又因为一招落子，一个小小的摆件让一片居民区熠熠生辉，还是非常新颖的，而且这些摆件全部都是中国风。第四点，游戏中对于人的设定也是非常有意思的，玩家并不能直接控制游戏内的居民，只是创建工作，居民会自动前往劳作，居民相对独立，有自己的年龄，有自己的名字，有不同的能力，还有受教育的程度，有生老病死，从年幼到成年再到死亡，仿佛一个微型的小世界跃然于屏幕之上，让游戏充满了生活气息。好的，优点说完了，再说一下我感觉中的不足。第一，敌人的设计很尴尬，这主要是因为游戏的设定唯一的敌人是一群怪兽，当兽巢苏醒条满了之后，怪兽就会开始攻击，并且每次苏醒条一满，怪兽就会变强变多。抵抗它的玩家武器是箭塔和傀儡，发展科技箭塔抵御一波波怪兽，单纯从这几个字你想到了什么？对了，不要怀疑，欢迎来到魔兽塔防。不知道是开发组的研发经费不足，还是这个游戏只是一个浅尝辄止的试验品。游戏以中华神话为背景，却只是抗击怪兽。本作吸收了中华文明的很多优点，也有自己独到的东西，但是给的太少了。天神为背景，为什么不直接拿出来三皇五帝？这也可以分出最简单的8个势力，怪兽变为地图随机元素就好了。女娲补天、蚩尤大战、大禹治水，这一段中国上古文化能够出好几年的 DLC 了。因为游戏文化输出给的不够，很容易玩久了就产生无聊的感觉，缺少变数。这个变数主要是来自于危险的单一性，以至于最后我玩的时候就关掉了怪兽攻击，完全是当做城市建造游戏来玩。第二点，回归游戏本身的问题了，就是这个资源移动卷轴啊，选取的时候实属有点费劲。尤其想挪开挡路的树的时候，一点才发现2棵树还要一个接一个的移动啊。还有我的电脑配置是这样的，我反复玩了这个游戏好几遍，基本上从神力达到了11之后，由于建筑跟单位开始多了起来，游戏就会一卡一卡的。
好的，来总结一下吧。总体来说下，这个游戏作为消遣型的游戏值得一玩，但是想要在沙盒游戏中开创出自己的一片天地，我只能说是前路漫漫。制作组最近更新频繁，我感觉可能本作还是未开发完全的游戏，提前放入市场试水，效果好接着投入，不好直接放弃，也是值得理解的了。不过我对于独立的国产游戏一向就是嘴上说着心里爱着，钱包开着的游戏买着，尽一份力，期待国产起飞吧。好的，总体来说不错吧，我是采薇，频道主要是做些数码和游戏方面的个人分享，点个赞还有个关注吧，下个视频见。